欧洲人这次彻底扛不住了，中国10万台空调送到欧洲，直接把整个中欧班列承包了。一列列在这便携空调的中欧班列驶向波兰等欧洲市场，3个高温月份累计发出超过10万台整机。欧洲人突然抱怨中国空调热浪只是最显眼的诱因，一个空调普及缓慢的市场，为什么会在短时间内改变态度，还愿意为铁路速度付费？商务部服务贸易指南网披露，国铁广州局在3个高温月份通过中欧班列累计发运便携空调及主要配件约5200万美元，其中整机超过10万台。这批货分由多趟班列运送，短时间内连续组织整列运输。欧洲采购商面对的是仓库缺货、渠道催货和高温持续共同造成的紧急订单，规模远超零散补货。这轮需求为何来得如此急？首先要看欧洲人正在经历什么。当前西欧平均气温比常年同期高出 3.06 摄氏度。更早的一轮热浪中，法国西部、英格兰和威尔士部分地区的日平均气温一度高出常年10摄氏度以上，体感温度在大片地区达到35至40摄氏度。高温从偶尔出现的天气插曲，逐渐变成影响睡眠、工作、学校运行和老人健康的现实压力。欧洲过去对空调的需求长期受到气候习惯和建筑条件约束，欧洲空调拥有率约为 20%， 许多住宅建成年代较早，外立面改造受到规定限制，租赁住房又牵涉房东许可，固定分体机还要等待专业安装，费用常常超过1000欧元。连续热浪迅速释放了潜在需求，购买者关心的顺序也变了，能否立刻买到，能否少施工，能否搬走继续使用。被提到品牌传统和长期改造计划之前，10万台空调坐上火车，说明欧洲制冷需求发生了性质变化。过去，空调多被视为南欧或少数高收入家庭的季节用品，如今法国、德国、英国等渗透率较低的市场也出现集中采购。德国线上渠道的空调销量增长约 37%， 发往西班牙和法国的货量增加1倍以上。消费者没有等欧洲建筑完成漫长改造，先用便携设备解决眼前问题。铁路上的货量正是这种紧迫感在供应链上的投影。热浪能够解释购买欲望，解释不了为什么订单大批流向中国。日本和韩国同样拥有成熟空调企业，欧洲也有规模可观的热泵产业。中国企业在这一轮抢购中占据优势，靠的是产品适应欧洲住宅，产量迅速拉升，综合价格又能让普通家庭接受。广州、佛山、顺德一带聚集了便携空调、压缩机、蒸发器、冷凝器以及塑料件和电子控制模块的供应商，完整产业集群的价值不止在单位成本上。市场突然增加几万台需求，整机厂能够就近调配零部件，调整班次，完成检测，再把货集中到广州国际港。欧洲本土企业需要跨国协调零件和安装资源，中国企业则能把采购、制造、包装和出运压缩在较短周期内。高温不会等待新的工厂投产，临时订单最终流向了已有产能且能快速排产的地方。更能说明问题的是产品的适配性。传统移动空调噪声大，效率偏低，还要用排气管连接窗户，固定分体机性能更好，施工又成为租客和老建筑住户的门槛。中国企业推出的便携分体产品，把室内机和室外机分开，又保留免打孔、可移动的特点，恰好填补两类产品之间的空白。美的空调进入欧洲市场后，累计销量超过30万台。热浪期间，部分市场供不应求。这个产品处理了欧洲家庭最具体的麻烦，包括就是窗型、租房限制、噪声和安装等待。相关统计期内，中国对欧盟空调出口额达到 37.6 亿美元，同比增长 43.2%， 单月增幅一度达到 72.8%。在本轮抢购中，中国空调拥有交货速度、产品适配和综合价格形成的优势，赢下了欧洲需求突然爆发后最难补上的那批货，也是欧洲厂商长期忽视的便携制冷空档。低价能够带来一次订单，针对当地住房条件重新设计产品，才有机会留下长期客户。10万台的意义也随之从卖得多向前推进了一步。现在中国制造的优势已经落到需求识别、零部件协同和快速交付的连续过程里。欧洲热浪提供了入口，
真正完成成交的还是企业提前准备好的产品和供应能力。空调造出来以后，企业还要和夏季剩余时间竞速。普通家电大多适合走海运，运价低，单次装载量大。空调在热浪中成了时效商品，海运从中国工厂到欧洲客户手中往往需要40天以上。中欧班列从郑州等枢纽抵达欧洲通常只需15至20天，相差的20多天足以决定一台空调赶上销售高峰，还是在气温下降后变成仓库库存。采购商愿意支付更高的铁路运费，算的是整笔订单的损益。缺货期间，零售商失去的不只是一台机器的利润，还包括门店流量、平台排名和客户信任。生产企业同样担心季节过去后被迫降价清仓，铁路缩短交付周期，货款能够提前回收，渠道也能减少一次性囤货。只要高温期售价和缺货损失足以覆盖运费差额，铁路就有商业合理性。航空运输速度更快，空调体积大，价值密度有限，运费很难承受。班列由此处在海运和空运之间，正好服务紧急而又大批量的家电订单。面对集中订单，铁路部门采用优先集结、优先编组、优先发运，图定班列还具有固定线路、站点、车次、时间和价格等安排。珠三角货源从广州出境，中部企业经郑州集结，货物再由欧洲枢纽分拨。班列把工厂、口岸、海外仓和零售商接成可预测的交付网络。铁路必须赶在需求窗口关闭前把产品送上货架，否则订单只会停留在合同和仓库里。眼前的热浪让中国企业拿到了一轮大单，但长期市场不会永远处于抢购状态。欧洲气温上升具有持续性，空调销售仍会受到天气波动、能源价格和补贴政策影响。采购商在缺货时接受的价格和交付条件，气温回落后会重新比较。企业若把一次应急补货当成稳定需求，提前堆积过量库存，下一季便可能面对降价和资金占用，并且使用空调的能源约束将更加突出。欧盟家庭用于空间制冷的能源消耗在6年间翻了1倍。国际能源署也提醒，制冷设备集中开启会抬高用电峰值。法国在初夏热浪期间的晚间用电峰值曾比非夏季平均水平高出25%。欧洲消费者接下来会更严格的比较季节能效、噪声、制冷剂、维修和电费。便携只是进入家庭的便利条件，能效和售后才决定产品能否长期留下。中国企业要把10万台应急订单变成稳定份额，工作重心需要向欧洲当地延伸。第一步是建立更细的气象预测、区域库存和零售补货体系，南欧常备量与北欧机动量应有所区别。第二步是增加本地维修网点和零部件仓，避免设备出现故障后只能退货。第三步是继续适配欧盟能效、噪声、制冷剂和回收规定，并把制冷与供暖结合到热泵产品中。运输端也应形成海运铺底、班列补货的组合，这样既能控制常态成本，也能在热浪突然出现时抢回2-3周时间。欧洲也不能把购买空调当作全部解决办法，老旧建筑隔热、外遮阳、通风设计、电网扩容和公共避暑空间都要跟上。空调能够救急，无法独自承担整个大陆的气候适应。中国设备进入欧洲家庭，也会把能耗、峰值负荷和城市散热问题推到政策制定者面前。这次10万台中国空调坐着火车去欧洲，真正值得记住的是制造速度与物流速度第一次如此紧密地响应欧洲的气候压力。它足以证明中国制造在突发需求面前的协调能力，但还不足以宣告欧洲市场胜负已定。下一批订单是否继续坐上班列，要看中国企业能否守住能效、服务和合规，也要看欧洲会不会把临时降温转化为长期的建筑与能源改造。对于面对突发需求的商品来说，时间就是竞争力，尤其是在极端天气频发的情况下，谁能够更快提供产品，谁就能占据市场。从这个角度看，中欧班列并不仅仅是一条铁路，它背后体现的是中国制造、中国物流和中国供应链的整体竞争力。如今，欧洲的高温仍在持续。7月以来，西班牙南部等地出现严重山火，高温给当地民众带来巨大压力。在这样的现实面前，一台空调、一条稳定的物流通道，比任何政治口号都更加重要。对于欧洲各国来说，
想发展自身产业当然没有问题，但如果把正常经贸往来不断政治化，把合作伙伴变成所谓的风险来源，这就相当于是拿欧洲普通民众的生活做赌注。此次10万中国空调销往欧洲，实际上给欧洲上了一堂最现实的课。市场有自己的规律，需求不会因为政治口号而消失。如果欧洲继续沉迷于脱钩筑墙的政治幻想，而忽视合作带来的实际利益，那么最后买单的不会是那些喊口号的人，而是千千万万普通消费者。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我们下期再见。